晒在窗台的被罩有太阳的味道，带我回到最纯真的年少。大事不好，床单不薄，妈妈又唠叨，转身却默默洗掉。我尿床怎么了？我尿床怎么了？你小时候没尿过床吗？大之后换上西装，灵魂也伪装，去循规蹈矩练习着假笑。深夜想起小的时候脏脏的脸庞，有烦恼就睡大觉。我现在怎么了？我现在怎么了？再回不去小时候了吗？就算尿床也理直气壮，可爱的模样永远不会遗忘。